今天我们又拿到一台海狮07EV。那前两天呢，我们刚刚完成一次探店，给大家看了很多车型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太复杂。给大家总结一下，记住海狮07EV只需要记住一个数字234。那它分了两个续航版本、三个动力配置，还有4款的一个车型配置。那这款车型的价格呢是189,800到239,800。那眼前这一款呢是它219,800的智航版本，也就是说官方最推荐的那个智航版本。那它基本上配的已经比较全了。这款车的看点在哪儿？就是比亚迪玩电真的是玩明白了。它现在是 E300 平台 Evo， 那升级到哪里啊？电池用的都是刀片电池，但是呢它的电机和电控都有升级。那电机呢用了一个全球量产最高转速的一台电机，23,000转。它电控现在可以做到1200伏。可能很多人不明白1200伏的电控意味着什么。其实这个电控呢关系到两个地方，一个就是我们电机的输出功率，一个就是我们充电的功率。电机的输出功率23,000转其实会提高我们电机的一个功率。海狮07EV啊，它是有后驱版本和双电机四驱版本，我们这台呢智航版本它其实是一个230千瓦的后驱版。那整个电机的转速你已经看到了，电机转速上来以后功率就上来了，230千瓦。那另外就是充电，比亚迪充电真的是一个 bug 般的存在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就是比亚迪跟其他的车企路线完全不一样。比亚迪现在随便给你讲讲它充电的一些技术啊，就是智能升流技术、智能升压技术，还有一个末端快充技术，这三项技术叠在一起可以说是无敌的存在。别的企业要花大代价去建一个超充桩，但是比亚迪不用，2015版的国标充电桩就可以实现它的一个高压充电，最高可以达到230千瓦，那充电的效率就升上来了嘛。刚刚我们说了智能升流升压，那其实后面还有一个末端快充，关系到什么？就是我们80%到100%只需要18分钟，这就是它电控升级带来的一项福利。那海狮07EV大家很想体验的就是它23,000转的那个电机，哪怕是后驱版本230千瓦，这个动力是非常足的，6秒多的加速，如果你用在一台家用 SUV 上，你会发现非常的暴力。那如果你想要更暴力的感觉，你可以上那个四驱版本，那是3-4秒级别的一个加速。所以比亚迪想快很简单。另外一点呢，就是如何保证它的舒适性。其实你看它的悬架结构，前面是双叉臂，后面是多连杆，其实它非常明显的就是想给你提供一个更有操控感的一个感受。但是它的舒适性如何保证呢？是用的智能可变阻尼的一个 FSD， 那可调阻尼，其实顶配版本还有一个套云辇 C， 那个会更舒适。但是这个可调阻尼的 FSD 已经能够满足绝大多数城市路况的一个行驶。当然我们这个版本叫智航版本呢，其实智能就非常突出了。智能包含两部分，一个是智能座舱，一个是智能驾驶，配了它的 D-Link 100。其实像是旋转屏幕啊，15.6英寸的大屏，包括它的智能生态，这些都是非常齐备的，语音的交互啊，各种语音唤醒都是比较完备的。另外一个呢就是它的智能驾驶，其实我们这个版本也有了它的 D-Pilot 100的系统。那这个系统呢整个支持的是高速领航功能，像是自动的上下匝道，包括那些变换车道，这些功能都能够实现，整个的体验还是蛮不错的。我们因为是城市道路，我们刚刚小小的体验了一下，其实还 OK。 如果你想要更高阶的体验呢，那你就直接上顶配，顶配那个会有激光雷达，它整个的感知能力更强，智驾的体验也会更好。那试驾完比亚迪目前技术集大成的一款海狮07EV， 其实你不难发现比亚迪现在这么庞大的销量支撑需要一个技术，那所有技术都放在这台车型上了。而且它的技术有一个特点，就是非常的百搭，适应性很强，在我们不改变现有硬件基础的条件下，你就能够体验升级，那这些是要为科技进步的点赞的。那未来比亚迪会逐步的把这个平台加入更多的车型，那我觉得这个海狮家族啊会越来越好玩。